深度话题是谁薅光了社会主义羊毛。你这傻丫头，地球人都知道啊，宋丹丹给赵本山都织毛衣了呗。少来，那才薅几根啊，赵本山一年给王八那一个放肆才五六万，人家特权部门建个酒店就100多亿呢，哪多哪少啊。不足为奇，这是有历史渊源的，不妨穿越时空，咱们看看和珅家的气派。下面是小强从清朝带回来的旅游报道。不看不知道，世界真奇妙，欢迎收看正经综艺之绕着北京跑特别节目。今天这一站，我将带领各位参观清朝乾隆皇帝的大红人和珅的豪华别墅。怎么指定的导游还没有到呢？这边来。您是？我就是名满江湖贪婪的吓死万千少女，叫唤年轻朋友，专骗小孩零用钱，专抢老头二手烟，吃饭不给钱，拉屎不放屁，做爱不带套的朝廷第一败类，清朝十大缺德青年富豪排行榜冠军和珅的儿子荷包蛋，本期败类人生的特别嘉宾。你搞错了，我们是旅游节目。无所谓，不就是拿照片忆童年，弹钢琴掉眼泪吗？咱们边走边聊啊。我想上个厕所，肚子不太舒服。来来来，这就是皇帝拨款50000两黄金建造的旋转马桶。一个马桶50000两，这算啥？还是从西洋进口的高级玩意儿，你一坐上去，马桶就会以每秒800转的速度高速旋转，下水道直通护城河。这马桶好啊，还带医疗功能呢。你怎么知道啊？就算你有便秘，上去也肯定能拽出屎来。这是我家游泳馆，圣上拨款300000两黄金，这个是冷水池，这个是热水池。那个空的有啥用啊？臭包子，我有的朋友他不会游泳啊。这个是我的演播大厅，圣上拨款1000万两黄金。演播大厅？是演播。就是秋波的意思，是我爸给我选媳妇的地方，每人报名费100两黄金，场外观众传纸条投票，人气最高的 PK， 这是夺冠大热。走，我再带你看看我600万两的 KTV， 700万两的豆腐房，800万两的鸟羊脑和900万两的鞋拔子。不了，我眼晕，你哪来这么多钱呢？请看。你们家装修这么豪华，怎么还有狗洞啊？就是这个洞最贵，这个洞直接和皇帝的金库相通啊。薅羊毛果然古已有之，岂有此理，岂有此理。哎，小强怎么还没回来啊？他在那边演播大厅正等着海选呢。他说那个金钱买不到一切，但是能买到我。暴力解决不了一切，但是能解决你。闭嘴！我从小就志向远大。这什么？我从小想当个厨师，给人民做最好吃的饭菜。当然了，也可以在下班的时候把人民吃剩的好吃的饭菜带回家。我也是，如果人民需要，我愿意为国捐躯，死而后已。得得得，广大人民群众还是希望你继续活着，祸国殃民，在眼皮底下监督比较放心。哎，对了。那个昨天桃给咱们那个奖金，我那份人怎么没给我呀？是不是桃给密下了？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。一会儿咱水煮鱼去，明儿让桃给报销。嘘，小心台里审计你。哦，对对对，那咱们就给定一罪名，叫主社会主义鲤鱼，不对，还是草鱼比较好。今天节目到此结束，为您播报的是。漂亮的小宝，英俊的铁哥，拜拜，拜拜。